朋友们，大家好！我昨天刚刚收到这个雷鸟 V3 Slim 这个眼镜，所以我特别想来试试。因为呢，我在德国的时候，之前我也试过雷朋，试了之后呢，我觉得不是特别满意，甚至我做过一个视频，我说不满意的地方就是它只能拍树的那个画面，然后呢，每个视频最长只有60秒。所以后来我试了之后呢，我就退掉了，而且画面呢，我觉得勉强能接受吧。而这个雷鸟眼镜，我昨天收到之后马上就试了之后呢，我认为我是特别满意，因为我之前呢有这雷朋的进行比较嘛，所以我就觉得今天我想呢，骑着车出来，一边走一边拍，我是骑电瓶车啊，然后呢跟大家说说我对这个眼镜的感受吧。你们看到这画面的质量怎么样？我现在拍横的啊，而且我认为它最好的就是最长可以拍9分钟。你看对比那个外资那个品牌，外国那个品牌最长能拍60秒钟，相当于长度就9倍啊，这是天大的区别，所以我就买了呗。另外呢，价格摆在那里，我在国内买的这个是新版的 Slim，1500块钱包邮，就相当于呢不到200欧元。但是如果是我买那个 Ray-Ban， 在德国我买二手的就花了290欧元，也就是说多了大概100欧元，贵了大概100欧元，外国那个品牌，而且呢它只能拍最长1分钟，也就是60秒。然后其他配置我觉得差不多。然后我看了成像啊，还有防抖啊，两个眼镜，我认为啊没有区别。这是我的直观感受啊，因为我2款眼镜我都用过，自己用过之后感受应该是我认为比较可信的啊。所以当时呢，我就一个是特别便宜嘛，便宜100欧元，然后呢，另外它那个录制的时间长那么多，长了8倍，对不对？所以我就那个迫不及待就买了。拿到之后呢，我真的很满意啊。成像真的不错，应该是它里面用的是索尼的吧，对吧？索尼的。等一下我就停下来，因为这里的那个风景真是太美了。停下来看看360度。我还忘记了啊，我买的这个国内雷鸟的眼镜啊，它是最新款的，1500块钱，但是还包括了一副那个眼镜片。眼镜片它是按照你的那个，比如说你是近视啊、老花呀，还有变色的都包括啊。你看，一共加起来才是1500块钱连眼镜，所以我觉得特别的值。像这个眼镜拍摄的时候，为了保持画面的稳定性啊，就最好是慢慢的，比如说你那头的转向慢慢的转，这样显得画面比较流畅。这是离我们家大概500-600米的地方，是另外一个村了。我就觉得这里非常的漂亮，因为它的那个海拔稍微高一点点，大概比我们住的地方高，可能大概5米到最多10米吧。但是你看这里的那个风景就很不错了，有点点一览众山小的感觉。这下面是芋头啊，我们本地也有很多种芋头的，好像全国最有名的芋头呢是荔浦芋。其实我们这个芋头的品种和那个荔浦芋是一样的，只不过呢，荔浦把它的那个品牌打出去了。其实我听说啊，荔浦的老板很多是来我们工程这里收购的，然后呢充当荔浦芋头卖。我不知是真是假啊，我是听本地人说。好，我们继续往前吧，大家也同时呢欣赏一下我们桂林工程农村这风景。你看这里的草特别的高，大概有3-4米高这种。因为我现在这个路啊，要比下面田可能要高2-3米左右。因为没人种了这地啊，没办法，因为种地没有什么收益嘛。好，我们继续往前走。你看两边的草那么高。以前小的时候养牛，牛会吃光所有的草，
现在因为很少人养牛了，水牛啊，所以你看两边的草特别高。然后像这种村庄的居民，我特别的羡慕。你看他们的小洋房，农村的小洋房，你看啊，风景又好，车已经入户了，你看还有电动车呢。像这样的小洋房，我特别喜欢它的设计，装修好那就非常漂亮了。这是枇杷树，然后呢，右边有一些我们这里叫节瓜，其实它是冬瓜的一种，还有什么水瓜、丝瓜等等各种瓜类啊。这里呢是鱼塘，这里有南瓜，你看吊着那个就是南瓜。这里是芝麻树，这种芝麻开花节节高。对，大家可以看看这画面怎么样，对吧？这是国产的雷鸟，叫什么？应该是 V3，那个 V3 Slim， 对吧？相当不错啊！我昨天试过之后，我就感到特别满意，所以我今天迫不及待的出来，也带大家看看风景吧。然后呢，也拍画面给大家看看，到底实际拍出来这个效果怎么样啊？今天的太阳不是特别的强烈，相当于多云，也许呢拍出来的效果更好一些。你看这种就是野的那个芭蕉，也是香蕉一种芭蕉树。整一个热带风光啊，我们这里，它的气温也挺高的。现在我又到了另外一个村了，上面呢是高山，你看，还有那个信号塔，5G 的信号塔，应该是中国移动的吧？当然可能在画面看不见，我用肉眼看得见。前面说了啊，这副眼镜呢，一共是1500块钱，它附送了一副镜片，就是按照你自己的近视啊、那个老花的这种度数帮你配的，还有变色，就说还可以当墨镜使用。如果太阳很强烈的时候，它地里有地膜，种的是什么不知道。你看，村民出来做事呢，也开着这电瓶车出来。这里有冬瓜园，真的果实累累。我带大家去看看吧，我觉得挺好的。这里是水渠，我不知道有没有蛇，我特别怕呀，因为我穿的是拖鞋，大家看到吗？人字拖，我们两广很喜欢穿的拖鞋。这里有那个红火蚁，非常的危险，所以我要特别注意啊，不要有这蚂蚁，被蚂蚁咬着了，我就会痛几天，特别难受。你看这瓜，看见了吗？特别结啊，每一株上面都有一个果实。你看这草那么茂盛，因为没有牛了，以前的牛都会把这个草都吃光啊。小电驴呢，一点噪音都没有，真好。这人在插秧，你看，水稻插秧了。你插的是锣鼓吧？哦，我问你啊，因为左手一般是插锣鼓的。我刚才问他是不是插糯米的水稻，他说是的。他问我为什么知道，我说我猜，因为这个时候在种水稻一般都是糯米的啊。你看，又到了一户人家，人家有2辆车呢，那里也有一辆，可能是另外一个人家的。在国内网购还是真的不错，而且它是顺丰的，很快，好像到我们广西2天就到了，不应该是从安徽运过来的吧？我认为还是挺快的啊。说来说去，我就说到了在德国，因为上次我回国前呢，我在网上卖了一样东西，然后寄出去之后，你们猜在德国小小的德国，花了几天才到？当然可能是个例外呀，不知为什么我总是遇到这种糟心的事啊，在德国，整整花了1个礼拜7天才到，那么小的德国，这个鱼塘，这个风景也不错，很大的一个鱼塘，跟后面的山比起来，有山有水有倒影，不错。真的啊，那个德国这个 DHL 花了7天时间才送到，害得我呢每天都看。
那个，因为根据那个他那个号码，你可以在网上追踪啊，到底那个快件到什么地方了。原来快件呢好几天都没有动静，真的没有一点动静啊，我有点慌了，不知为什么。然后呢，我就联系了买家，我说对不起啊，如果你过2天还没收到那个快件，那我就把款退给你吧。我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我说。你付款之后我就马上寄出去了，但是为什么没到我也不知道，因为我是一个比较诚信的人嘛，我不想让对方失望，钱也不多，对吧？给他失望也不好，将心比心，我是这样的。也许我觉得我人太好了，你看像这种小洋楼，装修好以后还是挺耐看的，还不错。跟大家也像唠家常一样吧，一边说一边说那个雷鸟眼镜，一边拉各种家常，看到什么想起什么我就讲什么，没有什么固定的主题啊。也大家看看我们中国可以说最贫穷的省份之一广西桂林的农村是怎么样的，与你们想象的农村有没有区别？这里你看有一些三角梅，右眼现在看不到，那就是三角梅，应该是啊。我看见有蝴蝶，2个蝴蝶在边边起舞，那颜色也挺美的那种，应该是紫色还是粉色，不错啊，对吧？这里好像是一个度假村，农庄的度假村，叫牛鹿头这个地方，所以呢，它有个相当于一个标志在这里嘛，一个牛头，对吧？牛鹿头是这个村。像那个图腾一样，它是大的那个本地的那个石块，然后上面那个头也是雕出来，用本地的我觉得用本地的石料或者水泥吧，下面石头肯定是真的，然后有人还来烧香呢。本地很多村庄的人呢都喝这条水渠的水，所以这条水渠啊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这度假村的生意还不错，我听说。给大家看一个隧道啊，因为我们这里正在修中山到桂林的一条高速公路，那么我们现就有2条高速公路了，有一条已经通车了，现在这条呢正在修理，现在修建不是修理，所以我们小这个县呢，既有高铁又有高速公路2条，交通一下子就变得非常的方便了，所以当地的老百姓还是非常满意的。你看，也是人家的小洋楼啊，农民的，那里有黄皮，看见了吗？那株就有黄皮。我现在开得挺慢的，因为我不赶时间。前面那里有脚手架或者是那种龙门吊，就是现在正在修建的那个高速公路的工地。我们走近看一看啊。我上次回来的时候是刚刚开工，现在过了2、3个月，好像有点成型了。这里有高压电塔，你看这里禁止入内爆破区域，因为呢这里它要修建隧道，很硬的那个岩石啊，所以需要炸药什么之类的。好像那个盾构机在这里可能还没有使用吧，是不是需要还是什么？那我就不知道了。村民是可以穿过这个施工地带的，你看，这就是高速公路的隧道，进去近一点看看能不能靠近。这是一家食品厂，好像荣记食品，其实就是原来他自己一家农户吧，现在他开了一家食品厂，相当于它的设计也还可以，对吧？再看看人家的农庄。我从来没有来过这个村，虽然离我家不远，就是两三公里，但是从来没有来过。你看，现在就是现在的农民，他们的住房、小洋楼。广西很多人的外墙没有维修，没有粉刷，有钱的人才粉刷，没钱的不粉刷啊。先把整栋房子盖起来再说吧。这是广西人的务实，也是因为穷嘛。再看看这家前面的别墅，也不错吧？3层小楼，我挺喜欢这样设计，但是有一点不好，它太多台阶了。老了之后呢，就比较不方便，就行动不便。
如果是我不会讲究那么多什么风水啊，因为我们这里的人，你看至少要3个台阶入户，对吧？这是典型的那个农家院落。好，到头了我就回头了。反正大家看见这画面了，这个雷鸟眼镜它的拍摄成像效果怎么样，防抖怎么样，大家自己去判断啊。另外呢，我是坐在电瓶车上，所以相对来说它的防抖应该是很不错的，可能要比步行的防抖更好一些。现在我就往回走，然后往另外一个方向。这是桂花树啊，刚才也有杨梅树、桂花树。杨梅的季节过了，杨梅应该是5月份就熟了。有竹子，好凉爽啊！有那个杉树，这里呢是割草，可能家里养了牛啊、野兔啊，不是野兔，兔子什么之类的，给牛吃的那个草，这又长出来了，割了之后又会长。这有竹叶，是包那个粽子的。我们这里的粽子啊，一般是咸粽子，里面有肉啊，有那个板栗啊之类的，有各种豆类、花生都放进去，很美味儿。北方呢是甜的，到处都有野芭蕉，这都是野的，没有人种它。大姐看到农村的路还是不错的，到处呢都是硬路了。到各户各家，当然各户各家的那个里面小的那个硬路、水泥路是自己花钱铺的，像这种大路呢是当时政府投资的，很平坦的路啊。另外我还得说啊，就是录音其实它是听得见风声的。为什么这里的录音特别好？我是用了大疆的那个麦克风，而且用了防风罩。所以呢，录起来特别的好。我录下之后，与这个眼镜本身的录音相当于同步，我就把眼镜录下来那个录音把它去掉，用了我大疆的录音板，所以显得它的拾音特别好。其实真正录下来听得见，如果我开车听得见风声的，其实录音的效果不好，所以我就想到用这个大疆的麦克风来录音。这样更完美一些，这里说明一下啊。但是画面肯定是眼镜本身的了。我得说一下这个免费送的眼镜吧，在网上这个配的我不满意，戴上我觉得头有点晕，也就是呢眼镜本身不是特别完美吧。想着他所谓的送，我就不想投诉了。因为投诉也没什么意思了，他说是送给你的，那送给你的就表示他也不能退钱给你啊，对吧？我对眼镜本身呢是满意的啊。还有一点我想补充啊，我现在拍了20多分钟之后，因为我担心它的电池快没了啊，这个眼镜的电池，于是呢我就接上了充电宝，一边充电一边也可以使用。这个呢是与外国那个 Ray-Ban 是完全不同的啊。所以我就觉得这个特别好。那个外国那个 Ray-Ban 它是没有这个功能的，就是说你电池完了之后，你又得充电，然后呢充满电之后你才使用。而这个呢可以一边充一边使用，我觉得这点特别好。我希望这个充电的速度赶得上耗电的速度啊。公路两边人盖的房子都是比较高大一些。又到了这个高速公路的交汇的地方，你看。正在建啊！好的，朋友们，那今天我们关于这个雷鸟眼镜现场测试就到这里。大家觉得整个画面怎么样？你们满意吗？反正相对来说我是满意的啊。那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我们下期见。我要往右进去。我一共录了20多分钟，因为等一下大概30分钟以后它的电池就没了，所以我就停止了
等一下我就停下来，前面的山也挺好看哦。